事儿千万不能叫出事。嗯。媳妇儿，房间收拾完了，我现在去给你们做饭。看不出来呀，你老公还会做饭呢。他嫌我做饭不好吃，平时都是他做饭。走，进来吧。娇娇，你命可真好，找个这么好的老公，不像我。哎姨，你这么年轻还这么漂亮，以后大把的男人等着你挑呢。媳妇儿啊，饭做好了，出来吃饭吧。好的，老公，请进，你收拾一下，准备吃饭。为什么像他这样的人都能幸福，而我却……请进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过来吃饭。请进，好吃吗？那当然，我老公做饭是最好吃的。媳妇儿，多吃点肉。晴晴，你也多吃点，多吃点菜。为什么好的男人都是别人家的？晴晴，多吃点。晴晴，你这么年轻还这么漂亮，以后大把的男人等着你挑呢。啊，我吃饱了，你们吃好了吗？我来接碗了。晴晴，你歇着吧，是我来吧，我来吧。姐姐，我来吧。不用，我来吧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老公，请进，让我老公刷吧。走，咱俩看电视。姐姐，坐着看会电视。哎，经理，现在吗？马上过去。琴琴，我公司临时有点事儿，我要出去一趟，你先在家看会电视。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你去沙发坐着吧。哎呀，我这闺蜜呀，可真有个好命，找个你这样的好老公。也没有，就是他平时工作特别忙，我替他分担一些。哎呀，车钥匙呢？娇娇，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应该不会太晚。啊，那我来帮你吧。不用，你去看电视吧。哎呀，
高高，车钥匙忘带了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给你拿。我不是让你休息吗？怎么又干着活了？哎呀，没事儿。媳妇，给你车钥匙。啊，知道了。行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我感觉他在这住很不方便。有什么不方便的？他在这儿人生地不熟的，你让他去哪儿啊？那你就放心，你走吧，我俩单独就行。我相信我老公不会做对不起我的事儿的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啊。对不起，我可能打扰到你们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跟江哲从小一起农村长大，本想来城里挣点钱，没想到我被人给骗了。我不像江哲那么好命，有一个你这样的好老公。昨天谢谢你们收留了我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，我走了。喂，你还是留下吧，不然娇娇回来看见你不在，她以为我把你欺负走了。亲家，我有事得先出去一趟，冰箱里有吃的，你要饿你自己找点吃的。娇娇，你我都是从农村出来的，我比你年轻，比你漂亮，你哪里比我好？凭什么你能有这么好的生活环境，又有这么爱你的老公？哼，其实你根本就不配。你们回来了，赶紧快点吃饭，饭好了。哇，琴琴，从来不知道你还会做菜呢。你不知道的事儿还多着呢。今天吃的可太饱了，琴琴，你做的菜真好吃。老公，一会儿你刷碗呗。嗯，好。还是我来刷吧，你俩平时工作那么忙，我闲人一刻也没啥事儿。时间不早了，琴琴，我们先洗澡睡觉了。你自己看吧。嗯。还工作呢，看你挺辛苦的，给你拿杯水。好，谢谢。那你先忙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以后不要这么客气，把这块当自己家就行。呀，没什么了，从来都没有人对我这么好，你对我可真好。老公。忙完了吗？妈妈洗澡睡觉吧。老公，秦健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啊，刚才杨哥说他要喝水，然后我看你在洗澡，我就给他拿过来了。啊，对，没事。啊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去洗澡。老公，你还没忙完吗？啊，还得让他洗饭，还得等一会儿，你先睡吧。哦，那好吧。走了吗？怎么不吃啊？啊，吃呢。哦，对了，你明天不是有个合同要签吗？啊，那个合同明天临时有个变动，改成后天了。老
光，你干嘛呀？我想你了。好好好，你先去房间等我。那好吧。哎，我跟你说了吗？先去房间等我吧。什么时候说上房间等我了？啊，媳妇儿，我在心里想的，你能知道吗？那我在房间等你啊。洗个碗怎么洗到现在呀？这事儿千万不能让乔治知道。教授，我正好腰不怎么舒服，你帮我按。这么不小心啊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没事儿。肚子不舒服，上楼给你接。啊啊，媳妇儿，你们聊吧，我就先回房间休息了啊。秦燕，我先回房间了啊。哎，老公，你这怎么有个唇印呢？啥唇印？还能有唇印儿，我在咬着呢。媳妇儿，就是我那衣服哪儿去了呢？那衣服就没有了，娘的。秦燕，我怀疑我老公外边有人了。啊？不能吧？那你知不知道他是谁呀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但是那天我看他脖子上有一个吻痕一样的东西，他说是蚊子咬的。啊？那可能真的是被蚊子咬了吧？哎，不想了，不想了。他平时对我那么好。应该不会做对不起我的事儿。哎，你俩结婚这么久了，怎么不要一个孩子呢？啊，我忽然想起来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啊。他那个反应怎么有点不对劲呢？哎，你跟娇娇结婚那么多年了，怎么不要一个孩子呢？我在生育。啊？他不能生育？嗯。哎，宝贝儿，要不？你给我生一个得了。讨厌，娇娇，既然你不拿我当闺蜜，那就不要怪我不仁不义。哎，对了，晴晴上次说腰疼，这个能适合她。你们既然你都看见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，跟你在一起生活七年，你一个种都没给我留。就是啊，你也不能怀孕，你就别浪费杨哥的时间了。杨哥只有跟我在一起，他的人生才是最完整的。你连这个你都跟他说？没办法，我也不能让我家的香火断在我身上吧。娇娇，对不起了哈。对不起，我在你最落魄的时候帮助你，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。
娇娇，不求你原谅我，但是我希望你能成全我们。好，我成全你们。一个不上当的母亲，有什么脸面能正当一个？我希望你不要后悔今天的选择。沿着长长的街，在有陌生夜色，回家的人有几个？我沿着长长的街，在爱的身边走过，一片片灯火闪烁。淹没了月光皎洁，幸福是什么样的，泪水轻易的忽略。离开我已有没有得到想要的快乐，想起你走的坚决，而我却总舍不得。离开我已有没有得到想要的快乐，希望他和我长长的街，在爱的身边走过，一片片灯火闪烁，淹没了月光。千万不能让我老公知道，他不能生育。媳妇，咱们的婚检报告出来了吗？出来了。那婚检报告怎么说啊？对不起，婚检报告上说我不能生育，这辈子我们都不能有自己的孩子了。没事，没关系。老婆，虽然我们有孩子，但是我们两个人一定会过得很幸福。谢谢你，老婆。离开我已有没有得到想要的快乐，想起你走的坚决，而我亲爱的，我上次项目那个包还有那双鞋子，卡地亚又新出了一款手镯，香奈儿都在打折。哎呀，行了，烦不烦呢？你每天跟我在一起，不要这叫那个的。不买就不买呗，吼什么呀？我公司就要倒闭了，你每天不闻不问，你跟我在一起，每天除了钱还是钱。你神经病吧？一起生活了好几年，熟悉彼此的生活习惯。既然你都看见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，跟你在一起生活七年，你一个招都没给我留。滴滴点点诉说我们的遗憾。我公司就要倒闭了，你每天不闻不问，你跟我在一起，每天除了钱还是钱。这首遗憾已破旧不堪，但没有挂虑的语言，却写出我们的不甘。谁的心路不都这样刻骨？